郑丽文吃狗肉这件事情，其实本来很简单，如果没吃的话，你否认就可以了。但是他没有否认，也没有解释，所以沈富雄在节目里面说你不清不楚的不行，还是要好好的解释这件事情到底什么样的情况。沈富雄当时说的时候也提到了杨永明是局内人，因为杨永明在郑丽文报名参加党主席竞选的时候，他是在边上，等于说是帮他站台的。杨永明很多人我看已经写成是郑丽文的幕僚了，不写名字了。当时在节目里面，杨永明结结巴巴的，也是没有说清楚。一个是狗肉，他没说清楚，但是他最后一句话意思就是说，难道其他所有的竞选人都是吃素的吗？这句话呢，就说他没有承认，但是也没有否认，就提到了一个分摊费欠了好几年。杨永明说这个是给他加分的，结结巴巴的讲了一下。其实我相信大多数人都会在想，你说是把这个钱给了其他的党部的这些人，这跟交他的分摊费没有关系，因为分摊费是分摊费。而且有一个他无法否认的事实是，他确实是在竞选报名的之前把这个钱补上了，也就是说明很明显，他如果不参加这个竞选党主席，这个钱他是不会补的，这是非常简单的一个逻辑。这件事情，我相信对于那些本来对他还是有好感的那些国民党员来说，我觉得减分蛮大的，因为你选出来的这个人最起码要遵守党纪党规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如果你选出来的一个主席，他本身就是涉嫌违规的这么一个人，选他出来的后果很难说。所以沈富雄说，他觉得郑丽文当选之后，可能会给国民党带来很大的发展，但是也可能会带来很大的危险。其实沈富雄不是国民党员，但是很多旁观者其实都会知道里面的风险。郑丽文好像是在做谁的节目时候讲到了卢秀燕，也讲到了28年他们会推卢秀燕做总统候选人，但是当时郑丽文说要按照程序选。当时我就在想，郑丽文很有可能在选上党主席之后自己会参加总统竞选，因为他觉得自己可能声量能力都够了，这个可能性极大。沈富雄也提到了，就算他没有选上党主席，他也很有可能会出来参加竞选，因为郑丽文多看看会发现他其实是有那种也不叫野心，他是有那种激情的权力欲望的，甚至于有人怀疑他，张亚中隐晦的说他有可能是民进党的卧底，这个都有可能性。但是他在没有做出这样的行为之前，你无法最终确认。可是这里面他跟别的人不一样的是，他有了一个大风险，别的人没有这个风险，他有可能像陈富雄说的会带来很多好处，但也有可能会出现大风险。这样一来，你要做一个选择，像赌博一样的，我相信很多正常的有投票权的不一定会喜欢赌博。